老板你好，你好，那今天想来咱家免费吃顿饭可以吗？免费吃饭？对，怎么个免费法？就白吃？不白吃，不白吃，就是咱交换一下。你拿什么换？我拿惊喜换，但是我现在不能告诉你，就是我先吃，吃完之后我一定给您个惊喜。这么大的惊喜啊？要多大有多大。那行，可以，可以，真爽快。那我就不客气了，我就做了啊。恁几个人？我就一个人。就一个人，那打听吧。您贵姓？姓王。啊，王好，我姓杨。哦，杨哥，那住大庆随便坐呗。行。咱们是从哪里过来的？我从河南过来的。河南，咱们邻居吧，山东四省。楼宇家亲啊。对，咱店的特色吧，就是鲤鱼炒鸡，炒个鸡。炒鸡好，炒鸡。炒个鸡，鱼吃吧？不吃鱼，不吃海鲜。那我给你搭配几个，加个2菜。那炒鸡弄个中辣啊，能吃得了辣。行。你能喝点不？喝点也行。行，哎，真好，哎好。炒鸡好了哈。这就是咱家的大凤炒鸡。对，你尝尝看味儿怎么样？能喝别的吧？能。这个知了头嘛？对，我们叫鸡里棍儿，当地特色，狮子头咸菜，贵的100多块钱一斤，咸菜，好几百块钱一斤的也有。咸菜100多一斤，我自己倒了啊。自己倒，着急喝。行好。来，我给你口急。对，口急。哎呀，感谢大凤的鸡，感谢大凤的酒啊！啊，永远千里来相会。共饮此杯。来，啊，好。下杯。哎，你下班了？哎，对。这。我妹妹，我亲妹妹。你好哥，你好。家里面不让妹妹吃啊！你看你的脸，这个。不能这么说。哎，不是胖，这个叫福气是吧？妹妹多吃点，她不能喝。马上要上大学。啊，大学生好，大学生喝点饮料。那哥是那个河南过来的。哦，欢迎哈，欢迎哥。我叫大凤儿，都把他艺名就叫小凤儿。这边哈招待贵宾，贵宾就是鸡腰子，先吃鸡腰子。啊。补，以形补形。我看着虚是吧？那个看你头上出汗了。哦，妹妹你多吃点，妹妹。啊，好。这是卷饼。啊，对，鲅鱼渣卷山东大煎饼。你结婚了吗？我结了。你看你那边有合适的？他还小啊，他19了，今年。19。给他提前打算。找个好婆家。有什么要求没有，妹儿？行，宋亚轩这是。宋亚轩是干嘛的？这他追星，小年轻的我也不懂。追点网红吧，有空你上抖音搜一下那个鹏哥，可以看一看他的视频，挺好看的。你下了学还当服务员，你在我店里干3年，说不定以后就成主管了。直接走捷径嘛，直接当店长。店长那不是他当店长，我当什么？他不听，非得要去上大学，体验生活。我以前也是，当时我爸妈说成绩不好别上了，我也是硬在这个北京把大学上完之后才回来做的互联网。现在做的也挺好。你这个大学这个光阴不走，感觉就缺点什么，是不是？也出来。最起码去大学谈个恋爱。对你像我现在回来说话就出口成章，你当时如果没有去上大学的话，现在哪里有这种文化呀？是不老妹儿？对，来，说的没错。来干一个。来吧。老妹儿真好，姐姐也好啊，姐姐也好。你给哥卷个饼，让老妹儿给我卷。我还想我给你卷个。哎，让老妹儿卷。你结婚了，你卷的不好吃。卷的不香。对。同吃同喝。差不多，就是交换美好。交换美好，对，我们给这个政治正和赋予了一个这个名字，换了一个概念叫交换美好。之前的时候干什么都干，大学毕业之后什么都弄过，也会炒鸡。你也会炒鸡？对，我炒鸡炒的也是哇塞一哇塞。你就炒给我尝尝您的鸡怎么样？想尝尝我的手艺呗？那你说了，我不得想尝尝吗？妹妹，你想尝吗？可以，我也想。稍微那么一等啊。啊，行好。一包不够，再来一包。就是说，咱这个段正淳炒鸡主打的就是一个漂亮。来喽！哎呦，出锅了！这个段正淳炒鸡祖传下来的配方。段什么？段正淳。段正淳。对。这是这个味儿，这个带点甜味儿。带吗？嗯。甜的，那可能因为今年你太甜了，有点甜了。好，这搞是有点老了，不好意思啊，妹妹，别笑。啊。刚吃的饭，你说这是啥？我尝尝，我能给我妹儿加个那个什么吗？微茶能不？你得问他呀，能不妹儿？哥以后常联系，以后经常来吃饭，可以吗？可以。行，叫哥河南跑个队山东来。到时候等你那个。快递啊？也可以快递。也可以写信是吧？到时候你上大学我去看你。行。啊。到时候
先来看你姐吧。先来看我姐。对你不能不跟我打招呼，你就先去看俺妹妹，那不太合适。那我主要不害怕那个妹夫不开心嘛？看我长这么帅，玉树临风的这一筷子。老妹儿一茶带酒吧。来，干了啊！干了。你嫁出去了？啊，对，我嫁出去了。哦，然后家里面现在就剩小凤了。啊，对。你家里除了这个炒鸡店，还有其他什么产业没有？问那么细干什么？我打听打听吧，你看。家里还开了个油坊，专门卖油的。对，开了20多年了，老油坊。20多年了。20多年。家里光剩小凤了。对。哎呦我天哪，那可不得找个上门女婿吗？这个哥，你看这个哥俩，他那个笑哈，就是越来越那个。不，来妹儿来。这叫沂水是吧？啊，对，沂水。沂水真好，你看沂水山好水好鸡好，人也好，天哪酒也好，干老妹儿。来，油坊现在在谁名下呢？在家里边。在父母名下了是吧？那挺好，只要不在你名下就行。谢谢妹妹啊，谢谢。这妹妹给舀的啊，姐姐给的勺。兄弟们，你就说这待遇怎么样？别有一番风味。是豆沫有风味还是妹妹有风味？都有风味，你特别有福气，知道吗？真的吗？啊，我也觉得我自己特别有福气。就面相就特别好，给人感觉特别舒服。你看面相？会，出来混的什么都懂一点。啊，你看看我什么时候能那个开个那个把我那个王大凤炒鸡开个连锁啥的，开个多少家？你就从今天认识我之后，今年就开始。对。行，那我借你吉言哥。对。我不行，那高低得干一杯。来干个这个豆沫吧。行，那干豆沫吧，干杯。来，妹妹干啊，妹妹一块干豆沫。那感谢大凤，感谢小凤啊，来，干杯。干杯吧。今天这顿饭咱就结束了。结束了。你看你还这么一桌没吃完呢，一会儿我给你打包盒给让你太热情了嘛，打包带走。那我们有句口号叫“大汉雄风，共饮此杯”。啊，没事，你看人家不豪爽。我顾客都看着了。啊，没事，喝。那个啥，感谢大凤、小凤今天招待的饭啊。那个你打包带走吧，桌上这么多，你还炒了我俩鸡呢。俩鸡你留着慢慢吃，小凤留着慢慢回味哥哥那个鸡比较甜，好不好？我就撤了，因为我还要继续徒步出发去这个哈尔滨。那你给你带点干粮啥的吧，煎饼给你捎上点。不用，我没有那么苦啊。然后我也对看出来。然后惊喜还没有给你俩。就是你跟小凤一个人给我发一张你俩的这个照片，最漂亮的，非常漂亮的照片。行，送你俩一人一幅这个手工雕刻的叶子，特别漂亮。你雕的？你不管谁雕的，反正你能收到就行，好不好？行啊，行吧？行啊，那就是说行。然后咱们有缘了，咱沂水再见。好嘞，好吧？好，到时候河南再见也行。你老公别去啊。啊，行。然后那个小凤。哎，哥，好了。哥哥就走了啊，有点。哥哥慢走。拜拜。拜。走了啊。好嘞。